昨天晚上下班回家的时候，我就随手把这钥匙插在这个钥匙孔里面，结果我在门口稍微站了一下，好像就随手把这个门就给关上了，结果从外面怎么也进不去。我就发消息给我对象说，让他回家的时候把我们之前配的那把备用钥匙带过来。结果他把那个备用钥匙给我，我用那个备用钥匙开门的时候怎么也打不开。当时反正非常的恼火，因为我这个防盗门的备用钥匙当时花了我40块钱还是50块钱。我当时我想，我付出了那么多的沉没成本，结果还是不管用。后来我就那个打那个电话给那个开锁公司，他说这个开锁最低130，我说这个130太高了，我们接受不起。后来我突然脑子就不知道鬼子神差怎么着了，就突然就问了一嘴，咱们这个锁你如果不破坏锁芯的情况下大概需要多少钱。然后他说你把那个你拍几张照片让我们看一下，结果我们就随手拍了几个那个照片给他发过去了。他那个看了照片之后就说，你们这个锁芯是 A 级锁啊，不是 S 级锁还是 C 级锁，说我只能暴力开。我说那如果暴力开的话，你们再给我装一个新锁，那最低得多少钱。他算了算，最低大概350吧。我说那个350太高了，我接受不了，所以我就把那个电话挂了。后来我就自己研究嘛，研究怎么开锁，网上搜了几个方法也没有成功。后来他又给我回了一个电话，说那个不是老板回的哈，是那个开锁师傅回的。他说我这儿有一个比较巧妙的方法，可以给你打开这个门，不需要破坏这个锁芯，不需要也不更不需要换那个新锁。我当时挺牛。结果我说这个得多少钱，他说得260，我说260太高了，200块钱吧。他说200块钱不行。我说我当时也看了，当时也快10点了吧，反正10点左右了，当时我怕再搞得很晚，自己搞很晚也搞不开，最后再给我加钱。我就随口说了一句，我说那就230吧，所以我想了一个230的一个价位，他说最低240，我想就10块钱。那我说那你来吧来吧来吧。结果他来了之后又非常巧妙的这个方法就把我这个门给打开了。我当时心想，大哥你真牛。就他说我就他说他这个方法是他自己开创的这个方法，是别人也不知道，你们不要乱说。结果我晚上我睡觉前我就手机查了一下，他这个方法是公开透明的，是我自己大意了。